好了，我们第3天开始了，然后今天只能说日本的气象真的太准了。对，他说今天下雨就下雨，真的，昨天天气超好，没错，下雨，很难想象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在下通商店街，我们要去吃一间，我觉得算是可以拿来当早餐的，因为日本的早餐店比较少，他们都自己做。然后我找到那一间是他9点开，它就是可以当早餐吃。好，我们找到了鉴真食堂。抱着它走这么多阶梯，真的没办法。这么美，不来吗？马肉握寿司，太浮夸了，我从来没看过太那么浮夸。日式过马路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鉴真食堂，没错，对，它也在下通商店街这边，就是一路过来都没有淋到雨。我觉得我很喜欢他们这种商店街，都说还会帮你盖天花板，多棒！早餐选择虽然不多，但就是难得有一间吃早餐的地方，中式一点。然后这边就是有小朋友的椅子跟碗啊，都还不错。那我们等一下就等餐点上来，我们就来试试看吧。好的。吃饭。哦，你在煮什么？要煮饭。哇，你自己煮饭哦。妈妈点的是黑糖的松饼，搭配莓果跟香蕉混合。它其实很好吃，它是有点脆脆软，所以难怪姑姑会喜欢。那我点的是他们的一个招牌套餐，然后就是粥、包子，然后生菜，然后油条跟半熟蛋。好，果果现在自己吃啦。意外的发现，果果好像很喜欢吃松饼。对啊，因为果果姐姐是第一次吃哦。对。他好像蛮喜欢的，我以为他会吃香蕉，结果没有，他都吃松饼。那可能这间的松饼可能也不错哦，你刚刚有吃吗？有啊，好吃啊。可能对姑姑来说，它就会有点像是黑糖馒头哦，因为姑姑也很喜欢吃黑糖馒头。它包子是有一点点微辣的，好好吃哦。它那个肉末搭配它那个微微的辣，比台湾的包子还好吃啊！真的假的？大家可以试过。我真的觉得是跟了出来旅行，不同的人就会有不同的旅行方法。我自己安排的话，我肯定是会花钱在饭店吃一次就结束。因为太太比较不喜欢吃饭店，所以太太就会找一些比较特别的。对，那相对起来也划算多了，因为我们那一间饭店一个人的早餐要2500日币。那我们这样今天这餐吃下来2500不到，2个人2000都不到。对，2000都不到。我好喜欢吃这种，这梅其实没有到很甜，就是觉得它是有点酸，可是姑姑很喜欢。姑姑她是一个很讨厌吃粥的人，她超讨厌吃粥，但是她喜欢那个粥。它这个粥真的是不是用高汤熬的？对，比较不一样。它有一个甜味，这间的粥不简单哦，连我都爱上了。而且它不是煮的很软烂，还是吃得到粒粒分明的那种感觉。这间真的蛮推荐的，大家如果有来，不妨来试试看。它这个不是普通的豆浆，它是椰奶豆浆，它应该会很爱。好喝吗？还有卖台湾的皮蛋，新竹的米粉，台湾新竹米粉，然后还有中国的粉丝，对，就是比较中式类的，这边都有卖啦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去熊本城了。对，虽然外面下的雨，但我们就去看看吧。对，赶快躲到熊本城里面。不过我们现在要去熊熊的家啊，我们在玩帐篷游戏，好不好？那妈妈跟你说，贝贝说想要出来陪你，但是贝贝不可以淋到雨，你跟贝贝一起躲在里面玩帐篷，好不好？这样好，你帮妈妈看着贝贝，贝贝都会乱跑，对不对？你要保护好哦。我们原本要去熊本城，但是雨下太大了，所以我们就决定要来这个鹤屋。然后它这间百货公司是在熊本当地算是历史蛮悠久，大概有71年的百货公司。
对，然后熊本部长的办公室是在这边，然后现在变成熊本广场。每一天大概2点的时候会有部长这边跟大家见面，可是因为今天星期2，所以就没有了。然后这么刚好。对呀、很可惜，大家要来的话就是可以查一下，他们的官网上面都有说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来这边带蝈蝈看一下熊本熊蝈蝈干影。小熊有没有毛茸茸？我们来跟熊熊拍照，来。我们帮蝈蝈做了一个新的印章。哇！好，我们现在要来让蝈蝈试他做好的印章。蝈蝈拿盖。哦，它还可以果果，这是果果的哎。那个不是啊，那个是人家椅子的啦。那我们现在就刚好来逛文具店，想说这次来买个日本的新年红包。蝈蝈，你要哪一个？这个。哎，想的都跟我想不一样哎，我觉得这个很可爱啊，你不觉得龙 ？A 梦跟龙。但是他说他要 A 梦饼饼。我们今天只能从远方眺望熊本城，雨真的太大了，真的是没办法。今天就是打游击啦，随性逛啦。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叫做丰乐馒头的，我们原本也是馒头，结果一来就会结果是红豆饼啊，好吃吗？好吃啊！我现在问妈妈的感想一定是很烫，很烫。你要是一边做的，所以里面都现做哈。它红豆不会很甜。哦呦，他还要吃第2口哎！蝈蝈认证哦。我们现在来到这里是松露安，一颗一颗的感觉，有点像鸡蛋糕，就是这样。我刚刚吃香香。哦，你当我们要尝过？不是鸡蛋糕而已，只是有多加了熊熊的造型。很可爱啊。没有啊。啊？所以有的有，有的没有。那我刚才那个，难怪他现在这颗看那么久，他在找熊熊啦。我要跟你换。对，我想说他那个也是要有运气的啦。好啦，对，我们还是来了。对，因为蝈蝈睡着了，然后鱼油比较小一点点，那我们就先来找点吃的吧，我有点饿了。结果原本以为妈妈是要来挑战吃海胆，结果她给我选了一个马铃薯。干嘛？有海胆啊？海胆马铃薯吧。这间来的话可以小尝一下。好。那现在要来买这个莲藕饼，莲藕 wasabi 结合了我最爱与我最害怕的。对。来试试看，它这里有可以现吃，然后也可以买一整条。那一整条太大了啦。是吗？很辣。一定会很爱。不是，那你一定不爱啊，因为 wasabi 味太重了。你有办法吃完一个吗？你看它的芥末咬下去超多，不是说吃不到，我以为就是吃不到，可是超多。哎呦！可是它没有到辣到不能接受。OK。但也许这边的莲藕会让我改观。啊，你吃不下不要硬吃啊，我吃了。好辣。好，我吃。这个太太刚才吃过了。然后吃有人。哇，你整个塞哦，那蛮呛的哎。哦，你真的很爱对不对？因为它的那个莲藕是脆脆的，
它的莲藕是真的会有呛味的，所以没有像我一样爱吃那个 wasabi 生吃的人，不要乱试。我超爱啊，wasabi味很够。它这里是用这个机器的，然后要等它现做。112号，它等一下会叫号码。马肉的可乐饼哇，这里好多马肉的东西哦。好了，拿到了马肉握寿司。然后我刚才点完之后，我发现它有马肉可乐饼，我觉得你可能会比较有兴趣那个。你不吃吗？我先吃是不是？太太怕她肠胃比较不适，所以就由我来吃吧。哦，我其实也是蛮紧张的，但听大伯说，听起来就是吃肉的感觉。我来吃了。眼睛亮亮。真的。啊，真假的？但是说实在的，你不知道这到底是不是马肉，有一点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入口即化，然后没有任何肉的腥味或者是肉味，还蛮好吃的。但是我真的不知道什么叫马肉，有点好吃。好啦，那你还是你吃吧，没关系。OK， 那就2个都我吃哦。好，你吃吧。熊本城的城主是加藤清正，很喜欢战国历史，应该就会知道加藤清正。当初来到这个城的时候，为了这边的食物吧，所以他在熊本城周围种了很多银杏，然后熊本城也被叫做银杏城。等一下，他们是吃银杏吗？对啊，那很难吃哎。那时候的粮食没有办法，就算是马铃薯，你也要把它吃光。哦。对。所以这边其实如果季节对的话，它旁边会开出很多银杏树，然后听着就很美。哦，这棵就是银杏的树，到时候就会长出很多银杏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来到最重要的天守阁。那我们刚刚其实当沿路上来有看到它一些周边的建筑物啊，它其实是有被大火烧过，然后后来慢慢复兴，然后建好的。所以它这些呢，其实都是又在重建过，我觉得看起来都还是很壮，近看真的是超级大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吧。我刚才看到最上面可以上去哦。好像可以啊。它有电梯吗？好像有。好，那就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天守阁里面到底有什么哦。哥哥起床啦！哥哥有没有很漂亮？啊，谁在站？那你学想想，你学那个想想。哇，这里的视野真好啊！连姑姑刚刚一看到就说好漂亮，沙恰卡瓦啦。你要吃熊熊饼干还是草莓饼干？妈妈买的，你要吃哪一个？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熊熊饼干，一个地上。妈妈，她无条件选熊熊啊。她成功被熊熊洗脑。没错。好吃吗？喜欢熊熊。哦，你喜欢熊熊哦。好，那你喜欢就好了哈。今天是我们在熊本的最后一天。熊本城真的是很壮观，很大，毕竟3大名城嘛。近看真的是很厉害。就是我觉得日本他们在叙述这些古迹啊，真的觉得是不会让人家觉得很无聊，还会让你觉得说怎么那么厉害。现在这个熊本城当然不是以前盖好的那一个，因为它经历大火，然后又经历地震，所以它是重新又盖起来，这让我觉得更厉害。我觉得日本在这一块就真的很强。唯一熊本城，我觉得大家要注意的是，如果你是在推车
你当然有可以享用搭电梯的一个权利，可是它电梯整栋层就只有一个。今天算是平日去嘛，如果你们是假日去，我觉得那个电梯可能要等更久。对，有一个是我们从5楼到4楼吧，太太带果果用走了下去，然后我因为推车，所以我要搭电梯。然后等我搭到电梯下去的时候，他们那一层已经逛完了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在这个电梯的部分，可能大家如果有逛熊本城的话，要再注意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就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明天我们要去福冈啦，对，那就赶快追踪起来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